加清越摄影摄像三脚架套装。加星越摄影摄像三脚架套装，开箱。加星越鸟博士系列，型号是 MX436C， 1秒定位，全镂空设计，可拆卸变做独脚架使用。FI75球碗平台，超强魔力脚垫。取出三脚架，取出配件，云台和脚架各一张说明书。这是 FI75的球碗，脚钉、转接螺丝和扳手。脚架3公斤，有点沉。管径36的碳纤维脚管，很粗大。HD 60M 液压云台和各种连接部件都是金属的，分量很扎实。橡胶脚垫超大，可以万向调节。大号脚垫站得稳，可更换脚钉。4节36式管径，锁紧旋钮都是金属的。拆下 HD 60M 液压云台，换上球碗。球碗和三哥座都是镂空设计。换装球形云台试试。重型三脚架支撑力度大，用什么云台都没问题。云台手柄处收纳了一个3%螺丝。左边把手安装孔收纳了一个1/4螺丝，把手可以左右安装。平台与球碗的镂空设计是为了减重。相机兔笼外接监视器，麦克风对于加星越鸟博士是轻松的。卸下安装快装板的姿势是这样的，近乎快拆了。云台流畅顺滑，手柄任意调节，可左右安装。这是阻尼调节旋钮，这是俯仰锁定旋钮，这是水平锁定旋钮。稳了。扩展接口安装一个怪手。拆下液压云台。平台与 FI75的球碗。球碗方便调节重型云台的水平。可拆卸成独脚架，但是要拧很多圈。接上配件包里的转接螺丝，就成了独脚架。独脚架我用的不多，脚管螺纹裸露，我觉得可以改进。这里的螺距很小很密，三角形的细牙，磕碰螺纹容易受伤。如果螺纹受伤，这条腿就废了。螺纹太细密，拧动也费时间。通用接口加装独脚架底座，164厘米的独脚架。600毫米的长焦拍视频，打鸟都很好玩。液压云台的俯仰调节范围接近180度，长焦镜头轻松自如。把手换装到左边，这样右手按快门，左手控制云台，才是打鸟的好方式。竖拍同样轻松。收纳包可以背负，可以手提。
展开第一节脚管，降低一档高度，再降到最低的高度。2节脚管高度，3节脚管高度，4节脚管高度164厘米。我有个遥控拍摄视频的方案，这是无线图转，用怪手加装设备，遥控稳定器运镜，无线图转远程监看。快装板安装1/4和3/8两颗螺丝固定稳定器，这样就解决了高机位运镜和监看的问题。手机遥控稳定器、无线图传监看画面，都得益于有个稳固的大三脚架。通用接口，液压云台与球台互通有无。三脚架很重要，好的云台也很重要。加星越摄影摄像三脚架，对比一下我的金属多脚管摄像三脚架。加星越三脚架展开所有高度都可靠、稳固。金属多脚管展开，越高越不可靠，最大高度不可用。广东中山是世界脚架之都，这款加星越摄影摄像三脚架也是来自广东中山。脚架设计合理，做工精致，功能上穷尽了摄像与摄影的各方面需求，可以说是一款在性能上做到全面的大型三脚架。这是一款摄像、摄影均衡兼顾的脚架。从产品的外观设计到制造工艺到材质组成、使用体验，各方面都没有什么槽点。产品缺少自己独特的属性，缺少创新，缺少品牌的营造。产品外观及包装设计平庸，对年轻影像潮人缺乏吸引力。